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伊西斯的拍摄经过以及我的服装制作。那我们开始啦！这个时候的我还非常的期待这次的拍摄。我在网上看到的图片是这样、还有这样的。当我在飞机上往下看了一眼，以及我到达目的地的时候，我跟我的拖鞋一起傻掉了。给你看一下这个狮身人面像，像叫狮身人面男。这个时候我的心里只有一句话：それがあなたの未来。さあ、自らの手で幕を引きなさい。闭嘴吧你！接下来是回答提问时间，收到的最多的问题是问我冷不冷。如果说我不冷，真的会有人信吗？当天落地发现-14摄氏度，以至于我化妆的时候手都是抖的。这里非常的庆幸我的眼线并没有飞出去。每次拍一段时间都需要喝一点热水。谢谢你，童生水。第二个问题就是大家特别好奇我的决斗盘怎么买的。打开你的某宝搜索就有啦，好像就没有别的问题啦。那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麻烦你再给我个1键3连吧，拜拜。